张军，我马上就要进去了。对啊，不然你以为我们在这干嘛？玩游戏啊？你知道，做手术一般都有很大的风险的。你这个手术，我觉得医生应该闭着眼睛都能做完、啊、喂，这好歹也是个手术啊，能不能不要说的跟玩兒一样？我难道还不算是在安慰你吗？ 是不会明白我躺着进去的感受的放心吧，我会在外面给你送祝福的。将军，如果做完手术，我是闭着眼睛出来的。你要记得，我手机里边有我爸妈的手机号，你可以很轻易的就找到他们。如果你实在找不到他们，你也可以找到李小川。 还有、啊，你要记得帮我好好喂旺财。如果你愿意的话，他可以跟着你姓，就叫江旺财。哎，那你要不要把你银行账号密码全都告诉我呀？你还有什么要交代的，赶紧说了，袁旺财。我不管，我做完手术，你一定要在我旁边，我要第一眼看见你。 好，我知道了，你放心去吧啊！你要在我旁边吗？嗯。不好意思，人要进去了。哎，等等！我还有最后一个问题要问你。爱过，赶紧的！来来来来来，走走走走走，去吧啊！你等我哦，知道啊？你记得要等我啊！我密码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。 我信你个鬼！真的。哎，你好，请问他大概多久能清醒过来？别人可能两个小时，你男朋友的话时间长一点，他太害怕了，要求的是全身麻醉，大概四五个小时吧。 哦，他不是，没事，谢谢啊。不是我说你。 叱咤风云一战神，居然被一个小小的阑尾打倒在床上。你这身体素质，以后一定要记得按时吃饭，身体才是革命的本钱。这下好了，只能躺在这儿安安静静做个美男子了。仔细看看，你鼻梁真的好高啊！ 我小时候没发现，长得还挺好看的。脸都是巴掌这么大，太没天理了。你说你现在安安静静的。 不发脾气，不顶嘴，多温柔啊！平时干嘛非要凶爸爸、啊？和和气气不好吗？不过也真是难得能看到你这么乖巧的样子。 从今往后要好好吃饭，不许熬夜，要听将军的话。达成协议，改章。 thank you